第一式十字手式，邁開左腳，雙腳與肩同寬，雙手掌心向上，兩手上托至胸前，啟十字交叉狀，左手喺前邊，右手喺後面，兩手向兩側拉開，與肩同寬，雙手上托，以及兩手向兩側拉開時候吸氣，兩手向下壓時候呼氣，反覆做4次。第二式倒捲弓式，右手翻掌畫弧，臂微屈，左手隨即翻掌向上，右手由耳側向前推出，手心向前，左臂屈踭後切至左腰間，同時雙膝微曲，之後左手畫弧，由耳側向前推出，右手收掌至腰間，掌心向上，左右反覆各做4次。第三式單邊式，身體重心逐漸移向右腿上，左腳啟虛步，上體左轉，左手上撈，右手向後上方啟勾狀，同時吸氣，左腳弓步邁出，左手側掌推出，同時呼氣，而後重心向後，左腳掌內扣，右手上撈吸氣，左手向後上方啟勾狀，右腳弓步邁出，右手側掌推出，呼氣，左右各做4次。第四式手揮琵琶式，左腳略提起，稍向前移，變成左虛步，腳踭着地，腳尖趷起，膝部微屈，同時左手由左下向上挑舉，吸氣，去到鼻尖咁高，掌心向右，手臂微屈，右手收回，放喺左手手踭內側，眼望左手，同時呼氣。喺右邊做出相同嘅動作，左右反覆共做4次。第五式閃通臂式，雙腳邁開，稍寬於雙肩，屈膝成馬步，同時兩手由下經體前上提，吸氣，交叉於胸前，右手停於頭前上方，左手停於平臂尖高，同時呼氣，之後兩手自然下落，兩手再由下經胸前上提，同時吸氣，右手喺前面，左手喺後面，停於左頭前上方，右手停於平臂尖高，同時呼氣，左右反覆4次。第六式穿梭式，左虛步，兩手喺左翼前成抱球狀，左上右下，同時呼氣，右腳向右前方邁出，屈膝成右弓步，右手上舉並翻掌停喺右額前，手心斜向上，左手向前推出，去到鼻尖咁高，手心向前，吸氣，喺右邊做出相同嘅動作，左右反覆共做4次。收弓式，兩手由下弧形上提，吸氣，到頭頂後，雙掌相對下壓，呼氣，至臍部附近，左手掌按於臍下，右掌搭於左手之上，自然放鬆，緩慢呼吸。